你要不要抽？也要钱，去家的不一样。我上这个开始。
这是还有店呢，这不是哪？这边火车站那边高点。高点。过得去啊，这我坐机器过得去。骑车可以从台北骑到。没有差，去省道就好。不然就走海线。今天早上是400单。